最近看导演玩约瑟夫上瘾了，各种甩牌找人拍照暗杀，搞得特别帅。今天我也要来帅一下。导演，玩约瑟夫的秘诀是什么？第一，要多拍照。第二呢，不要上头，一定要保持冷静。好，开局先拍照。我记得导演说过，这个桥上的位置一定会刷一个人。哎，有个先知，看你这么皮，不吃一刀可惜啦。我，可恶啊！哎，不是，你追他干嘛呢？你直接砍他镜像啊！好，砍不到人我就砍镜像，我就不信了。哎，这个先知胆子这么肥的吗？不管了，把他镜像挂了，看他还敢不敢皮。哎，你要切到哪儿去啊？挂椅子上啊。下次你最好跟着他走，等到镜像快结束了呢，就挂上椅子，这样不就能快速找到他了吗？有道理，我怎么没想到啊？算了，一会儿再拍一次，找一下其他人。小空军就是你啦！哎呀，居然还开枪打我！哎，不对啊，他隔着一个板子，怎么打我的？我去，心愿儿他们怎么也在这里？过分了，一次性两把枪轰我一脸，这群人在这里是要打团吗？先知还在旁边吸鸟，可恶！我直接拍照让你们皮。嗯，这个先知又进来了，我跟你拼了！哎，这个先知跟个苍蝇一样，好烦啊！把空军的镜像挂起来。哇，你还敢来？舍弃球刀，也不知道这个家伙到底吸了多少只鸟了。不管了，先挂镜像，然后直接出去砍他。嘿嘿，把他的鸟都吓出来了。我，哇，我不能忍了，我要出绝招了！导演，有人欺负我。来了来了，我帮你报仇。好好学，好好看。欺负我的人是吧？直接拍照。你这个小先知皮得很啊！看我今天不砍死你！这个先知绝对是来炸鱼的，还欺负到小黄鸭头上了。看我后撤步打鸟。好啊，你往楼上跑，看你怎么跑。给我躺着吧你！哎，舒服，这家伙终于上椅子了。通缉直接找到新源了，看他这个走位很迷茫，有耳鸣了，应该是有人过来了，感觉应该是空军啊。哎，你没带插刀加速啊？感觉要跑一个了。哎，不管了，先打倒一个。哎，导演，你为什么要换挂呀？刚刚先知已经过半了，现在换挂不是很亏吗？没办法，你前期拍照少，现在电机看上去是两台，实际上呢只有一台不到，而且还有两个人在修。不知道先知现在身上有几只鸟，追他的话估计电机就没了。还是先挂人，利用传送干扰修电机。你看，这下又通缉到魔术师了，这家伙直接过来救人，先拍照，能拖多久是多久。然后呢，过去赌一波。这个魔术棒用的可以啊，打一刀魔术师，然后再追空军。哎，可以，现在空军二挂，还可以看到先知的位置，看样子是两个人，直接传送，知道吧？果然是两个人，我，哎，我想砍星儿，什么情况？你是不是开了辅助瞄准啊？不知道啊，我没注意过。算了，砍不到，直接数牌回去。约瑟夫数牌好帅啊，可是我还是学不会。怎么感觉这个空军好像被抛弃了？哎，算了算了，回不去了。导演，那现在怎么办？感觉这把要平局了。还有机会，现在就剩下一台电机，看一下场上三台电机的分布。小丑屋两台，桥上一台，那么他应该会分开修，直接去堵路。哼，就你这个先知，欺负我们小黄鸭是吧？导演，砍死他！放心吧，他跑不了，还跟我扔黄布。哎，这个走位怕不是要去桥上，看一下电机。桥上在修，先把先知也赶过去。这个倒不对啊！果然是开了辅助瞄准，我还砍不死你了是吧？可以，又叫了一只鸟。新月儿在这修这台电机，那魔术师肯定去偷小丑屋的了。不管了，先拍照。小黄鸭看好了，今天教你一个小套路。来来来，我小板凳已经准备好了。进镜像，砍一刀镜像，然后把人挂在那边。挂什么人啊？这个时候就心理战了。他们觉得我打了镜像没空理他们，肯定会选择回去强修电机。是时候来波暗杀了。小伙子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哇，这个套路也太深了。可是这个幸运儿还在这里呢，他好像要强修。还敢修？气球刀教你做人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电机快起了？魔术师的电机也要起了，镜像快回数，而幸运儿又被我牵了起来。现在就看他怎么选择了。他选择直接开了，那就是放弃队友喽。再等一会儿，如果不来，我就直接传送了。
还不来是吧？传送，撒开大门是吧？今天你们全都给我交代在这儿，让你们欺负小王呀，知道惨了吧？哼！导演厉害，导演牛逼，约瑟夫，我们10年后再见。哼。